减肥减出事。大 S 突然昏倒紧急送医，经传癫痫症发作，还已经不是第一次了。妈妈出面伤心宣布，短短时间内瘦身成功的大 S 日前因为癫痫症发作送院，连原本要录节目也取消了。他27日传出因身体状况亮红灯，连28日要录吴宗宪节目《我要当女一》都紧急取消，状况令人担忧。有媒体向 S 妈求证病况，她表示没事了，西元是因感冒引起癫痫复发，之后不愿多谈便挂断电话。据悉，大 S 今晚将住院检查，直到康复再出院。据报道，27日傍晚时分，大 S 紧急由救护车送往台北荣总接受治疗。有传他不久前快速瘦身有成，被外界怀疑是减肥过度，因此影响了身体健康。41岁的他，2016年生儿子，是高龄产妇，有传为减轻生产疼痛，是打过两麻药，也曾让他癫痫复发，甚至住进加护病房。顺利产子后，也因荷尔蒙失调，心脏常不舒服，花很多时间调养身体，好不容易28日要复出录节目，未料又传身体出状况。大 S 的癫痫状况曾发作3次， S 妈曾说她曾因工作压力太大癫痫发作过1次，除了这个病症也有忧郁病史。2000年她也公开证实过，发病时甚至会想拿刀杀妈妈，而她压力的来源就是凡事要求完美的性格。后来求助医生，现已痊愈。而大 S 第二次发作就是生儿子时，这回已是第3次发作。妈妈语气哀伤地证实消息，并说明她是儿女传染，感冒反复一直没痊愈，加上有癫痫宿疾，晚间昏倒才紧急送医，现也没事，其余不愿多谈，只说她今晚将住院检查，直到康复。节目制作单位回应透露，他今天下午请假，原因是上吐下泻站都站不稳，以身体不适为由请假。大 S 经纪人则否认，他只是单纯感冒发烧，因为体力不支所以紧急送医治疗，没什么事情别担心。